是 Mia， 很兴奋这次可以跟大家分享 Mia Select Q2， 第二季的东西没有到上一季的十样，因为我不想要硬塞到好像一定每季都会有很好的东西这样子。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，这次一样就是先从吃的开始。我还蛮兴奋跟大家分享这个应该大家都喝过，就是舒芙茶，德国农庄的。然后这个我会特别想要分享是我很久很久以前就有喝过，之前跟我妈去逛街的时候可以试喝的那一种，然后喝了之后我妈就转过来问我说你喜欢吗，然后我就说喜欢，然后我是表情或反应都很淡的人，所以我妈就再问了我一次说你真的喜欢吗，喜欢的话就买，然后你就是要喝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说喜欢，然后我妈就回去，然后就问了价格，这样杀了一下之后，我妈就买那种那叫批发批货用的那种超大包的，然后我就有点傻眼，然后我妈就说回去你要喝哦，妈妈买了就是很多这样子，就是妈妈的爱。然后那个我真的是喝了，但我也真的就是乖乖的把它喝完了，因为我真的觉得我还蛮喜欢的，因为它喝完它里面是薄荷跟甘草，很单纯的味道，然后后味就是很就是回甘很舒服，然后又凉凉的，然后那时候就是喝了就每次喝就觉得蛮放松的。但我真的喝了很久，就是那一大真的是这样子一大包茶叶，然后喝完我就没有再喝了，因为真的太多了。然后那天跟男朋友逛街，然后又发现了这一家，然后就很想喝，因为其实现在市面上还蛮多餐厅他们会有舒芙茶的，然后其实我每次看到都还是会点，然后现在外面很好，就是它冰的热的都会有，然后我也有试过喝冰的，我也很喜欢，所以因为现在还蛮常在家的，所以就是在家的时候我也会自己去做冰的跟热的，我会觉得还蛮方便的。而且好是在家里你可以浓度你可以自己调，然后你也可以加糖不加糖都可以，然后因为家里现在有种薄荷，所以就变成是你也可以跟在家里一样，在餐厅一样，你可以用他们的调法，就是茶然后再加薄荷叶香去倒，我觉得会很香这样子。现在夏天蝉有点大声，希望大家不要介意。然后这个跟我以前喝的不太一样，我以前喝的就是只有它就是叫舒芙茶，它就是甘草跟薄荷，但这一次去试喝，那个小姐一直跟我推荐说一定就是她比较推荐这个啦，就是这个是有机冷薄荷花茶，它除了刚刚我说的甘草跟薄荷之外，它里面还有苹果跟柠檬草在里面，然后那个小姐是跟我讲说这个是帮助消化的，然后舒芙茶好像就是真的是喝舒服的这样子。但那天试喝了这个，然后我是想说我没有喝过喝喝看，但有两种啦，因为这种就是比较像功能性的花茶，然后那个的话就是喝放松的。但我后来想一想，我虽然买了这个啊，我还没开，但是我可能还会再去买另外一罐舒芙茶，因为那个的话是就是单纯喜欢喝，如果你是喜欢味道单纯然后顺口的话，我会比较建议喝舒芙茶，但是如果你是比较倾向于功能性的茶的话，你可以买这个会比较适合。德国农庄他们家是有机的然后无咖啡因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喝茶会睡不着或者是会让身体有别的负担什么的，你其实可以买他们家德国农庄的茶，我觉得是蛮好喝的，而且他们家历史还蛮久的，在这边也有写就是无咖啡因的，然后是有机认证的，然后上面都会有教你怎么泡，然后你要泡多久，那上面都会写。第二个就是有点古早味，但是这个我从来没吃过，可能有人有吃过。我上一集有讲到我超爱吃蜜饯的，然后这一次我又拿到了，就是男朋友的阿姨拿来的，上次就拿这个给我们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开心。然后因为我吃鲜渣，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一种的，我觉得可以推荐给，因为我都直接吃啊，直接吃我觉得很好吃，但因为我是喜欢中药味的人，我会觉得它蛮香的。然后如果是有在喝中药的人，
这个啊，你喝完中药之后下去，然后你再含几口这个，我觉得它的那个香味跟中药一起，我觉得会很香。那它里面的话，它是会有，它一定会有鲜榨嘛，然后它还有丁香，还有肉桂，然后还有糖，蔗糖跟盐。你可以看它打开来，它是每一颗上面都有粉粉的在上面，它那个就是糊。然后我觉得它这个很好吃，是你知道外面会有一些鲜榨饼，它咬下去它就是昏昏，然后它完全不会，它吃起来就是很像我以前小时候吃的那一种鲜榨球，然后也很好吃。它咬下去它会有一点点硬，它不是真的很硬的那种，然后它咬下去会跟着那个中药味一起，然后你咬的时候它就会很香，我很喜欢。然后上面有写，他说可以含三到五分钟，软一点点的时候再去咬，所以这个可能小孩子我觉得不太建议他，不太建议小朋友吃，就是可能大人吃会比较安全吧，蛮传统的啦，这是台北我没有看过的，所以可能有些人会喜欢，但我是真的很喜欢啦。这样吃的用完再就是用的啊，我来跟大家分享牙刷。这是之前出国的时候买的，然后你可以看它颜色非常漂亮，而且它都是撞色的，就是质感很好。然后它这边也很单纯，就是是平的。然后它会有两个尺寸，一个是成人的长度，然后这个是小朋友的。然后它的刷头也是会有大有小，这种就是成人的，小朋友的刷头就是一定会比较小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个其实是之前出国的时候，我男朋友出国他就一定会买牙刷，然后那时候就不懂出国买牙刷干嘛。买回来之后就牙刷换掉了嘛，然后就会觉得真的很好刷，之外又很漂亮。我那时候想说那我查，就是牙刷，台湾牙刷那么多啊，才几十块。然后开始用之后，你早上啊起来，你看到他们就会觉得心情很好，因为很漂亮，就是它的颜色是调得很就是漂亮的颜色，它不是很丑的紫色或者是蓝色，我不知道怎么讲耶，可能我对颜色的要求会高一点点吧。然后它的撞色也是很正统的，就是颜色是漂亮的就对了，我不会讲。我之前是买无印的嘛，然后我是买那种三支一组的，然后我拿给你们看，我是买无印这种三支一组的，然后我想说日本的东西应该很好用吧。 No， 它的这个啊超，它的那个刷头超长之外，然后你可以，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，它有非常细的那种毛刷的感觉，所以前面会有长有短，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出来。然后那时候刷你就会觉得，你刚开始拿起来摸的时候你会觉得很软，应该会很舒服这样子，错了，它刷到牙龈我觉得超痛。然后因为我刷牙我是用转的去刷，是这样子刷，然后我的牙肉就是会一直这样子被翻起来翻起来翻起来，我就会觉得好了，不重要，反正那个牙刷很好用，然后不知道网络上面有没有卖这样子，重点是很漂亮，然后放在厕所或者是你放在杯子里面，就会觉得你一早起来看到刷心情很好之外，它也很好刷，然后超多颜色可以选，你可以吃满个十支囤都没有问题。再来我要推荐 Hey 的东西， Hey 它是哥本哈根的设计品牌，那他们家的东西有大有小，也有家具，然后有非常多，只要是家具类的东西它全部都有，沙发椅子什么都有。然后一开始他们现在在台湾有店嘛，我刚开始我是先去买牙刷，他们牙刷也很漂亮，可是还没开始用，所以跟刚刚那个想我还没有办法去跟你们说哪一个我比较喜欢，但这个的话这个我还蛮喜欢，因为我一直想要找厨房的放筷子啊叉子，每次洗完因为如果摊在那边的话它一样就是会积水，然后它一样泡在水里，我觉得很恶心，那有洗跟没洗一样，所以我就一直在找厨房沥水的商品。那我那天就看到这个，但它只有一个颜色，可是我觉得跟我们厨房还蛮搭的，所以我觉得还 OK， 不然有别的颜色我应该也会考虑，可是它就只有这个颜色。那它非常好，它除了不是不锈钢的，这样讲是因为不锈钢它看起来比较冷一点，而且它会有洞洞，我觉得不好看，然后不锈钢的外形我也不是很喜欢，所以我就一直在
排斥找不锈钢的沥水，然后那天看到这个，我觉得它很漂亮。我觉得它漂亮之外啊，它有分两格，这两格，然后这可以放那种布丁的汤匙或者是小水果的叉子，然后这边就是可以放大的，例如说筷子啊，或者是长一点的汤匙。然后我觉得这非常好用是，你可以看到这边，通常这种就会觉得超难洗，对不对？然后刚刚问我男朋友说，哎，你最近有洗吗？从买到现在，他说他上次有洗，但是他洗的时候下面也没有在积那种好像有一层滑滑的东西。他虽然动作这样子，可是他不会积水，我觉得还蛮神奇的。觉得还蛮好用之外，也是好看啦。它上面有个黑的 logo 在这边，而且你看它是软的，所以还蛮好洗的。我买了五个，这是在淘宝上面买的。然后当初在看到是觉得一般的鲨鱼夹就是长这样子，然后这个我觉得很可爱。之外它有超多颜色可以选，然后就买了四种不同的材质跟不同的花纹跟颜色去做搭配。然后我觉得它很紧，然后这个也很紧，这几个都还蛮紧，因为头发还蛮多的。我觉得颜色那个形状还蛮特别的，我还蛮喜欢的。我比较常用的是发，夹这个好了，这个我还蛮喜欢的，因为我的衣服都素素的，所以有时候上面有花纹我觉得很 OK。 然后很屌，你看我对折了两次，这个超便宜，你可以去淘宝上面打方形鲨鱼夹它就会有了。再来就是毛巾，毛巾的话是日本的神藤毛巾，这个它总共有七个，我记得是七个尺寸，然后这个是最大的小一号，有四个颜色，然后这是其中一个颜色，你可以看。那为什么要特别推荐毛巾？是因为是来自日本大阪的百年历史的毛巾。那它其实除了拿起来的时候你会觉得它非常轻，然后你可以看它其实非常的蓬松而且很软之外，它的吸水性超强。有些毛巾它吸完水之后整个毛巾会很重，可是它因为原本就很轻了，然后你吸完水之后因为它吸水力很强嘛，所以你吸水这个动作会变得很快之外，而且很轻松。然后我觉得小朋友也很适合，因为它不会让身体会更重，重点是它非常快干，就是你不会很像你知道有些毛巾放在那边就是会沤住的味道，然后它不会，它我觉得因为它的织布的关系，因为它是用一种特别的工法下去做的，它到现在还是坚持用这种工法去做，所以它的单价会高一点点，可是我觉得 OK。 就是我家里是会有两条毛巾轮着用，但是它有一个小小的缺点，就是它很容易，因为你可以看它的布面，它是这一种布面，所以你太过分的去拉扯它，它就会很容易变形，所以你变成是你不能太粗鲁的去搓啊或者是干嘛的。但它两边两侧都有做手边设计，就是它的织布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它可以预防过度变形的这个问题。应该会想要买最大的，因为我觉得那个包覆性会比较好，然后这个尺寸我觉得会比较适合小朋友的。再来我要推荐蜡烛，这个是来自纽约的品牌，它是 cannabis 的味道，但它里面没有 cannabis。 它里面的话我看一下，因为我特别去查，它前味是香橙跟柠檬，然后中味是无花果跟胡椒的甜味，最后的基调是檀香跟广藿香。我觉得蜡烛它在空间的味道最后都是揉在一起的感觉，所以它味道是，我觉得它味道是有点诱惑，但是又很干净放松的味道。这味道真的还蛮难形容的。然后这个啊，我因为我会放在餐桌那边，然后客人来的时候他们就是会坐在餐桌上面聊天，然后只要有客人坐在他的下风处，然后他们就会问我们说，你们是刚刚有洗澡吗？这是你们用什么洗的？这个味道很香这样子。或者是他们坐在那边说，这什么味道好香，谁喷香水，还是你们的空间是喷什么味道这样，然后都是这个，每一次来白发逼妆这样子。我没有特别
特别要干嘛，但就是我觉得印象还蛮深刻，因为我觉得香味这种东西是蛮主观的，可是基本上男生女生来，他们闻到这个味道他们都非常喜欢。然后他们家还有那个 Mojito 的味道，但我觉得这个味道在家居空间会比较适合，因为它这个味道会比较舒服放松嘛，那跟一般的那种香氛蜡烛什么不一样，它的味道真的会让人家没有戒心的那个空间去享受这个味道。就是我觉得跟 cannabis 的概念还蛮像，还蛮接近的，就是它会有一种无忧无虑的空间感，然后它不会让你去想，哎，它到底是什么味道，它只会让人家觉得，哦，这个味道非常的舒服，但是你又不能去猜测它是花香、果香还是木质调。我觉得这个我还蛮喜欢的，而且之前他们有出香水，去闻，然后要问的时候，他们就说卖完了，然后也没有了，所以不知道。但我还蛮想要他们的，我还蛮想要他们家的香水的。就是上次住台南的那 UIJ 就是跟 Marlene Gates 他们合作，然后我就洗到他们家一系列的东西，洗澡、洗头，叭叭叭都有。然后洗的印象还不错，而且我觉得他洗发精还蛮好洗的。然后还有什么洗澡的我也很想买，还是去买好，因为现在我最近在想要找洗发精这样子。然后我是考虑他们家的跟另外一家，现在就是还在打架中，所以还不知道。我觉得就对他们家的印象还蛮好的，因为他的那个味道我觉得质感很好，就是有点像是觉得就是还蛮纽约的，可是虽然我没有去过啦，可是就是跟他们的印象还蛮像的。然后最后两个东西都是西班牙的品牌豆椅的，他们是2009年在巴塞隆纳成立在纺织厂里面，我查到的资料是这样子。然后我看了一下他们东西啊，然后跟他们的设计理念都是比较有点童趣在里面，就是你会想要让那个空间看起来更好玩的感觉。那我买的东西没有那么童趣，我觉得没有那么童趣啊。然后这个是第一个，我刚开始是先看到这个，就是现在很流行藤编的一些家饰品，所以我觉得我们家的空间也很适合，就看到这个我就想说，哇，这个好想要有，因为他们家还有笔筒啊，然后置物盒跟书档，但因为笔筒我只会拿来放刷具，然后就会觉得我这样变是要有很多个，我会觉得，而且它好像不大，我就觉得算了。然后我又看到这个书档，然后就觉得天哪，这个看起来气质好好，家里其实还蛮多书，然后都堆在那边的，然后我觉得可能书档还蛮适合的这样子。然后那时候就想说，好，那我就买这个好了。其实等了很久才收到，因为我不知道是因为他们现在国外疫情的关系，就是为了一直在等他，然后一直没有再录第二季的 Mia Select， 我想说就一起，因为这次我最兴奋就是拿到他们家的东西。那拿到了之后，我觉得有一点失望，因为第一啊，它这个是应该是木头的木头，然后去漆成黑色，去喷成黑色的。然后藤边其实也没有处理得很好，你可以看影片里面，它会有一些热熔胶在里面，热熔胶的边边啊，然后跟一些藤的那个藤的须须，它会岔出来，它就是没有处理得很好。因为我以为它这个是亚克力的，我以为它这个是亚克力或者是什么材质的。我觉得这个可能大概紧绷大概800-900差不多吧，可是我看它国外的定价本来就还蛮贵的，所以我就，但它放在空间里远看是很漂亮这样子，就是比较近看就好了。可是放在书档附近其实也不会近看啦，因为不会每天看，所以目前为止放在空间里面我是觉得 OK。 就是好，那他们家另外一个东西就是这个饰品盒，我觉得它的质感比刚刚我说的那个藤边书档还要好很多，它是有重量的，因为玻璃，就是它整个都是玻璃面，这边应该是亚克力啦，但因为这个玻璃的镜面很重，这一块很重，所以它前后都是玻璃。然后这个
下面的边边的设计这边全部都是亚克力的。那这边还有个小设计，就是有一个粉红的边条，但还有点歪歪的。就是我觉得他们家品管没有很好啦，就是它有分四个格子在里面，然后这边有已经有做一个珍珠，不是，这边已经有做一个戒指的了，戒指的格子在这边了。我觉得空间还蛮大的，你可以放首饰啊或者耳环都是 OK 的。然后你打开之后啊，它是这样子啦，它是这个卡榫可以这样卡住，然后你可以当立巾，就是通常都是把它盖着啦，因为家里有猫咪很容易会它的那个，你知道猫咪看到新东西它就会想要来蹭一下它的脸，然后很容易里面就是会有毛毛。这是我最近觉得很值得跟你们推荐的东西。这九样商品我自己都还蛮喜欢的，就是一直持续在做使用，然后也没有想要淘汰啊或替换的东西。然后那个书档，那个我真的不知道，就是如果它可能六七百块我就会觉得还 OK 吧，可能唯一有一点点小遗憾的就是那个东西，其他我都还蛮满意的这样。希望喵斯莱第二季你们也会喜欢，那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